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妙趣动物世界。在草原上，猎狗和狮子是邻居，猎狗也经常占着人数优势抢夺狮子的食物，甚至欺负落单的狮子。虽然猎狗占了狮子很多便宜，但狮子抓到猎狗后，要么就是扑倒意思一下，要么就是咬死不吃，给猎狗留个全尸。作为草原之王，狮子真的很给猎狗面子了。但是今天的这只猎狗就没那么幸运了，它直接惹毛了三头雄狮，所以下场也很惨，变成了三头狮子的盘中餐。哎，狮子吃饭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细嚼慢咽了？就一只猎狗而已啊，三头狮子从早上吃到了下午，吃了一天还没吃完，你们怕是假狮子吧？难道是因为猎狗的肉太难吃了？对，没错。哦，原来如此啊。其实狮子不爱吃猎狗的肉也是有原因的，猎狗是可以吃腐肉的动物，它每次进食都会吃下相当于自身体重三分之二的肉，肚子里全是消化不完的肉和细菌，这样的肉怎么能和食草动物的肉相比呢？狮子当然不爱吃了。